其实大家回想一下哈，在历年来的就是农历春节假期啦，还有清明节这种连假的时候，大家都会讲什么节气变盘，对，对不对哈？都讲节气变盘，清明变盘，对，清明变盘。其实清明变盘有它的基本面的因素啦哈。那对于这两天呢，这个台湾股市的下跌，然后我们在这边稍微详细说明一下啊，那为什么在这里会跌？其实今天我们看啊，今天这个亚洲的股市其实走得并不弱哎。对，为什么台股独弱呢？还跌这个100多点，那大家脸都绿掉了。千亚股其实还表现不错，是不是？真的气死人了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看又没有风又没有雨，为什么会连跌两天？哈，两天跌了差不多200点，哈，这是莫名其妙。好，那其实有几个原因了。第一个，因为连假之前哦，因为大家已经养成习惯了，就是大家都先退出观望。嗯。哦，那如果说。大家想说退出观望的话，那空头也退出，多头也退出，应该不会怎么跌啊，对不对？对不起，一般来讲呢，这种退出观望的时候呢，空头会比较强势一些，那多头会比较心虚一点哦。我们怕这个连假期间呢，万一又出现这个国际之间出现什么状况啊，对不对？有什么负面消息的话，对，所以大家先退出了，对。那第二个呢，是因为在这个礼拜的上半周哈，丙种资金它的卖压会很沉重。嗯，那为什么丙种资金卖压沉重呢？很简单嘛，我在明天礼拜三我把股票卖掉，我礼拜五才拿得到钱。我礼拜五拿到钱，然后呢，还有一个重点，就是我可以这个少付这个连假5天的利息。对哈，嗯，因为你这个丙种跟他借钱是吧？他是照算的，你只要用了他的钱，他是每天照算，不管你放不放假哈。好，那还有一个操作模式是怎么样？我在一二三卖股票，礼拜四、礼拜五再买回来。哦，那为什么要礼拜四、礼拜五买回来呢？因为我到下隔了5天我才需要交钱啊。是不是哈？所以呢，在这边呢，他就赚到一个利差啊，赚个利差。好，所以呢，在这种有这种惯性在了哈，因为事实上大家可能想说，现在台湾还有丙种资金吗？告诉大家，有的哈，还是有丙种，还是有，而且他们这个他们的这个影响力还是蛮大的哈。好，第三个呢，就是景气灯号，那连四蓝嘛哈，那大家。就还是当然会有一点心情，会有点 blue 了哈，有点低迷，是有一点这个沉重哈。那第四个呢，就是美国股市的资金呢，弃科技转金融，嗯，就觉得好像这一次的金融危机好像暂时先解除了，是对，所以你现在看美国股市呢，昨天晚上表现得非常的明显，昨天晚上呢，这个道琼啊，还有 S&P 500指数啊。收红，然后呢，高科技股那时候跟这个费半这个跌下来，跟之前刚好相反，对，因为之前呢，这些基金呢，他们把这个资金从金融股转到高科技股去避险，尤其是半导体，对，对不对？去避险，现在金融股好了，它又回来了，所以呢，就变成在跷跷板啊。那可是呢，很不幸的就是说，因为呢这样子一来的话，对我们台湾股市会产生大的压力，因为呢电子股是我们的这个主流命脉，对，所以呢，我们比较吃亏一点。好。不过呢，我在这边讲哈，就是说现在呢，这个礼拜的周线如果收黑的话，那我是认为说了，你只要能够守住哈这个一万五千六百点呢，因为这是月线，这个礼拜的收盘指数只要能够守住月线的话，应该都还没有什么关系，哦，应该没什么关系。那这个礼拜呢，如果万一哈，我们现在假设。明天再小跌一点，然后礼拜四、礼拜五呢？哎，开始呢，强力反弹了。是，不过15900点恐怕也不是很容易过啊。就是上不了16000。对，那目前还上不了哈。不过呢，我是觉得说了，因为整个波段的反弹还没有结束，那我们这个多头还有待努力哈。因为为什么？因为现在全球金融危机暂时化解了。已经暂时化解了，市场信心呢已经开始回稳了，那量价呢也还没有失控。你看今天、昨天虽然是跌，可是成交量都缩小了，然后节后买盘呢，有一些买盘这个有希望回笼，就是如果美国股市都表现很好的话，那我们是有机会回笼的。的确，相较于电子股的这个弱势哦，这个永年哥在今天金融股的表现真的是异常强劲，而且外资开始回头再来买了嘛？对，没有错。其实我们可以看得很清楚，他不是每一档金融股都回头过来买，那可是呢，确实已经有在买一些股票了。那么我们在这边列出一些金控股他们的这个外资还有投信的买卖超，过去5天的买卖超，那你可以看到呢。
富邦金跟国泰金呢，它是站在卖方的，还是站在卖方？加起来站卖方。可是呢，其实昨天呢，国泰金这个外资已经开始翻空为多了啊。那当然投信呢，在过去这几天是买的。好，其实你看投信哦，在过去这五天几乎全部都是站在买方哎，对，所有的金控股都站在买方。所以我们主要是看外资哈。那外资呢，你看开发金买超2211张，玉山金买超11456，11000张哎，对。可是我今天不会介绍它。为什么不会介绍他？因为我这样子讲好了，因为呢，他的这个殖利率哈，预估殖利率大概只有1%，今年不是配的不漂亮，对，1%而已。所以呢，这个是注意一下哈。那元大金呢，还有兆丰金是不错哈。那台新金也买很多，可是单价太低了哈。那星光金呢是卖超的，国票金卖超，永丰金是买超，买很多，买了13000多张。对，然后中信金比较特殊，他一下卖了他两万七千张，对，调节了27000张以上。之前他是大买哈，然后第一金是站在买方。那我们看一下个股哈，我们看一下个股。在里面呢，我们看永丰金，我们是比较可以认为可以的，因为呢，它去年 EPS 1.4元，只小幅减少了2.7，所以它基本面是不错的哈。是。然后它配息呢，创下7年来的次高纪录，所以这支股票因为它相当的稳健哈，而且它的殖利率也还 OK， 3.6%，还算 OK 的哦，可以注意一下。另外一个第一金呢，因为它是半官方的色彩的这个银行，所以怎么样都不会倒，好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哈。而且是金控当中唯一的成长股，对，去年的 EPS 1.56，对，非常厉害哈。那我们是预估了，因为它还没有公布哈。那我们预估呢，它大概是0.85的这个股利，大概是在殖利率大概3.2左右，还 OK 的，好，所以这两种股票稍微可以注意一下。